挑战一天学会一个新技能。今天学的是维修电动车异响。我们的电动车用久了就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异响听着很影响心情。今天所长就手把手教你如何修理电动车异响，让它恢复静音模式。有异响，首先确定声源位置，一般都是前轮或者后轮问题居多。找到大概位置后，检查这些部件有没有肉眼可见的问题，比如说有没有异物卡住，螺丝有没有明显的松动，有的话给它紧固一下。如果螺丝没有松动或者没有明显异物卡住的地方，我们就要进一步进行排查。首先我们检查轴承这里，拿出我们居家必备的小连棍 WD-40， 给它做一下润滑。如果你的车是这种碟刹的话，喷的时候尽量不要喷到这个刹车盘上，不然它就会影响刹车效果。喷完之后我们再来测试一下，这个时候我们电动车不响了，而且运转的更加丝滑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我们一捏刹车，它就会有刺耳的声音。像这种情况下，碟刹的话一般就是这个刹车泵和刹车片的问题。首先我们把这个刹车泵拆掉，检查一下。刹车泵拆掉之后，我们首先检查一下刹车片是不是该更换了，或者是说磨损严重，里面有没有异物。如果有异物的话，我们给它清理一下。然后我们把这个传动销拔出来，看上面是不是有异物或者是铁锈，我们给它清理一下。我们也可以给它喷点润滑剂，让它清洗润滑一下，然后给它装回去，确保这个连接片是活动自如的。我们把碟刹泵给它装回去。我们安装好之后，测试一下轮子运行是没有阻力的，然后我们测试一下刹车，这样我们的电动车就没有异响了。你学会了吗？